皇后娘娘故意让宫女喊得很大声，让我听了一夜太子和宫女的声音。结束后，太子看到我跪在床前，眼底闪过一丝心虚。他曾经许诺跟我一生一世一双人，我也为了他放弃了回到现代的唯一机会。如今一想到这个男人刚刚和另一个女人做了那种亲密的事，恶心感缭绕全身，这份厌恶立即被男人敏锐地捕捉到了。他感觉尊严受到了侮辱，冷着脸训斥：安安，你不要无理取闹，顾不过宠幸了一个宫女，为了顾及你的感受，找了这么一处偏僻的院子，你还要怎样？不管他说什么，我心如一滩死水，再也没有了往日看他时的那份深深的爱意。看到我这次似乎什么都不在意的神情，贺锦言没来由地感到这心慌，就好像要失去什么，他只能通过愤怒来掩饰。你不过是一个农家女，姑已经不顾父皇母后的阻拦，允了你太子妃的位置，你应该知足了。姑是太子，怎么可能只有你一个女人？什么一生一世一双人，哪个男子可以做到？你就不能为姑退让一步吗？听着这些指责，我定定看着面前的男人，这男人是在封建王朝下长大的，更是未来的储君，从小接受的思想，男子三妻四妾很正常。他永远都无法明白这件事我有多么无法接受。我突然笑了，言之1个多月后就是上元节了，你能不能陪着我出去逛一逛？毕竟若是成了太子妃，往后想着出宫就难了。贺锦言见我态度软和了下来，心中欣喜，姑什么都听安安的，到时候一定让你做全天下最幸福的新娘，办一场最盛大的婚礼，让诸国来为你庆贺。我依偎在他的怀里，原本这份宽厚温暖的怀抱是我在这个陌生世界唯一的避风港，可如今却只让我感觉到黏腻恶心。东西脏了我就不要了，人脏了同样的道理。半个多月后，宫里来赐婚的圣旨就到了，晚上贺锦言时隔半月再一次来了明熹阁。安，有件事情要和你说一下。他眼底闪着愧疚，安安，你先答应姑不要生气。殿下，怎么了？姑见许久还未下旨赐婚，所以去找了父皇。父皇最后答应赐婚，但是要求姑一起那2名侧妃入府。贺锦言说的有些艰涩，唯恐再一次看到我眼中的厌恶。安安，不管如何，姑心里都只会有你一个人，到时候你随便把那2人安排一个宫殿，不会打扰到我们。可出乎意料的，他想象中我歇斯底里的质问并没有。我很平静，这些天我已经想清楚了，殿下，您是太子，只有我一个女人太不现实了。以前是我狭隘善妒了，今后我一定会改正，和其他姐妹和平相处。殿下不用担心啊。当真？贺锦言有些不信，眼眸盯着我，想看出一丝虚假的痕迹。我笑容真诚，没有一丝勉强的心。我真的想清楚了，反正不管殿下你有多少女人，心里都只有我，不是吗？贺锦言这才放下心来，低头温柔地在额头吻了一下。安安，你能想明白就好，以后少看些那画本子，里面才子佳人的佳话都是假的。这个世间男子三妻四妾很正常，但是你放心，今后我绝对不会辜负你，我柔顺乖巧。殿下，那些铺子还请您加紧帮我转让了，到时候我抬着自己赚的嫁妆去东宫。贺锦言唇角勾起，漆黑的眸子里都是笑意。好，姑催一催办事的太监，到时候一定让你风风光光，嫁妆10里，嫁入东宫，让外人知道我的安安有多厉害。今日就是上元节了，而巧的是明日就是大婚的日子，所以贺锦言和我今日都在府里准备着今晚外出赏灯。突然被皇后宣召，两人都有些懵。我一进坤宁宫，一眼就看到了坐在皇后下手的翠微，心里突然有了一个猜测。言儿，母后先给你道喜了。贺锦言眉心紧皱，更是疑惑了。皇后笑容满面的瞥了眼身边的翠微，这丫头实在是有福气，没想到就那天一次就有身孕，刚刚太医已经把过脉了，正好满1月，你马上要做父亲了，本宫也要做皇祖母了，是不是大喜事啊？贺锦言脸色陡然一变，有些慌乱的看向身旁的我，却发现我脸上没有露出丝毫异样。皇后把目光放到了一直沉默的我身上，安姑娘，你马上就是太子妃了，翠微肚子里可是第一个子嗣，你这个做太子妃的，有责任替言儿照顾好后宫其他姐妹。翠微有孕，你要好生照料她，今日就把她安排在东宫。我没有闹，没有质问，乖顺温婉应下。皇后见此，眼中闪过一抹轻蔑，再怎么倔，怎么闹，最后还不是得乖乖屈服。行了，言儿你们就回去吧，准备一下。翠微毕竟在本宫身边伺候几年了，你一会派个轿子把她从坤宁宫接到了东宫去，就算出嫁了。一上马车，贺锦言拉过我的手，薄唇抿紧，语气愧疚。安，姑真的不知道那个翠微一次就会有了身孕，还有母后会不顾规矩，先让一个通房先有孕，没关系的，我理解你的不易。今晚是上元节了，也是我们相识3年整，不提这些外人，我们快回去准备一下，晚上殿下陪我去逛街赏灯吧。闻言，贺锦言心中松口气，眼神越发爱怜地看着我。哪怕贺锦言恨不起翠微肚子里的孩子，但那也是他的血脉，他也必须要认。晚间时，他还是派人抬着座粉色小轿子去了钟粹宫，把人接回了东宫。我是未来的太子妃，按理来说，区区一个凤仪还不配让我亲自过问。可有了今日，皇后特意点名让我好好照顾翠微，我今晚就必须顶着冷风亲力亲为，确认一切安排无误。安姑娘，皇后娘娘有话让妾身带给您，能不能让这些宫人先退下一会儿？这话只能单独跟您说。很快，宫人们就退到了后面，距离听不到两人交谈，却又能保证有什么事情第一时间冲出来。翠微见周围无人了，脸上原本羞怯柔弱的表情立即一收，她得意地勾了勾红唇，摸了摸自己小腹。安琪，皇后娘娘让我转告你，别以为真的迷惑住了太子，成了太子妃就能怎么样？成婚后有你好果子吃的，你永远别想逃脱娘娘手掌心。她靠近一步，被针扎不好受吧？针还是妾身扎的，当时你可疼的脸色都白了。还有上一次，你大冬天你跪在地砖上捡地上的珍珠，真是可怜啊。皇后娘娘说，成婚后你只会更惨。我知道皇后不可能带给我什么好话，所以对这些威胁心里没有任何起伏。说完了吗？皇后是一国之母，她存心要整治我，我身单力薄，根本没办法摆脱。我唯一愚蠢的地方，就是不愿意让贺锦言和自己母亲争吵，而忍气吞声受了这些苦。不过很快，这里的是是非非就都和我无关了。见我反应这么平静，翠微眉头微微拧起，显然很不满意。她红唇勾起，声音压得极低：“您不知道殿下上次对妾身有多热情，您当时在现场都听到了吧？殿下很喜欢妾身的身体，足足要了3次水呢。”
他拢了拢耳边的碎发，殿下为妾身流汗的模样，每一次加重的喘息，妾身可是记得清清楚楚。以后我和姑娘就是要一起伺候殿下了。明日大婚洞房，姑娘有什么不懂的，都可以来问妾身。翠微瞥了眼我手腕上那明显的朱红色手工纱，眼底闪过抹不屑得意。她可是殿下第一个女人，意义自然不一样。脸上的笑容越发温柔羞涩，我闭了闭眼。我不明白这个翠凤仪怎么能说出这些事来恶心我，但是她的目的的确达到了。胃里泛着恶心，让我的脸色都白了几分，眼前阵阵发黑。你们在说什么？这时一道清冷的声音突然插了进来，贺锦言大步走了过来，他一眼就看到了脸色不对的我，急忙上前伸手想扶着我，而我却是下意识避开了。殿下，我无事，只是嘱咐了翠凤仪一些事情，在外面站久了，穿的薄了些。不等贺锦言问，我立即朝他温柔一笑，怕他多问。殿下，你都收拾好了，我们就出去吧。去晚了，街上好看的花灯就卖完了。今晚是我离开了的日子，我不想徒惹是非，让计划出了什么纰漏。这次不成功，贺锦言察觉到，我怕是一辈子都要困死在东宫。贺锦言收回落空的手，从今天早上开始，他的心中就隐隐有些不安。他抿了抿唇，强行把那股感觉压下去。好，咱们现在就去。上元节城中各处都忙着张灯结彩，一辆普通的马车停下，贺锦言先走了下来，他朝车内伸出手，我顿了下，没伸手，自己踩着马凳走了下来。怎么了？贺锦言收回空落落的手，眼眸定定望着我。无事啊，殿下，你陪我去放花灯吧。我装作听不懂，笑着敷衍过去，拉着他往前面花灯摊而去。贺锦言总感觉我有些怪怪的，让他心中很是不安。他用力地握紧了我的手，就怕我被人群冲散了。他突然不想关花灯了，很想说现在就回东宫，让我安心备嫁。明日就是他们婚期了，但又觉得自己的想法有些莫名其妙，只好压下这股心思，言之走吧，我们去放花灯。我朝他晃了晃手中的白兔宫灯，笑靥如花。3年前初见时，我们便一起放一只白兔宫灯。今日过后，我就要离开了，也以此白兔宫灯结束，也算是落个圆满。身后是满城璀璨明亮的花灯，面前我清丽婉约，亭亭玉立，像是一幅精美的画卷，美丽让人忘记了时间的流逝。贺锦言的心砰砰直跳，这世间比我更美的女子，她不是没有见过，可只有在面对我时，她会患得患失，会担心有一天我会不会不喜欢她了，如每一个深陷情爱中的少年一样。我蹲下身，将手中白兔宫灯放到水面上，轻轻一推，看着她远去，眼睛正然地看着灯越来越远，心中默念：贺锦言，愿你往后一生顺遂，能完成你立下的明君誓言，也愿你以后幸福。我则是不会再停留在他的人生中。许了什么愿？贺锦言唇角含笑，虽是这么问，但心中清楚，定然是有关他的。或许是希望他们以后能永远幸福下去，希望他一生顺遂无忧。我笑而不语，语调娇软，言之，前面有卖如意糕点的，你去帮我排下队买回来好不好？我腿有些酸，不想动了。我揪着男人袖子晃了晃，一副撒娇的模样。这还是我第一次用这样口吻和贺锦言说话，他如何抵挡得住？此时真是觉得面前的我又乖又软，很想立即拥入怀中。他宠溺道：好，我现在去给你买，又不放心叮嘱，你莫要乱跑，就在这里等我。这附近有东宫的侍卫，若是有什么事，你直接大喊，他们肯定会赶到。我知道了，你快去吧。我催促推了他一下，笑着就那么目送男人身影渐渐引入人群中，然后脸上神情立即消失了。若是没有意外，今生都不会再见面了。我有的时间不多，必须趁着贺锦言没有反应过来前乔装打扮，避开护卫搜索，同时要尽快出城。我在京城的铺子已经全部都卖了出去，今日所有银票贺锦言也都给我送了过来，零零碎碎加起来足足有上百万两白银。如今这些银票全都被我揣到了最里面的小衣服内。有了这些银票傍身，再靠着我的能力，不管去哪里，我都可以重新东山再起，过得好。周围车水马龙，人实在是太多了，隐藏在人群中的东宫护卫们一下子就不到我的身影了。但是这一刻，他们也没慌，只以为我还在附近，若真的有事一喊，他们就能听到。这家如意糕点很受京城百姓的喜欢，所以贺锦言整整排了1刻钟才买到。想着我还在等着他，他步伐不禁加快，迅速穿过人群，往护城河方向而去。他心中想着，既然我喜欢吃，等明日他们大婚时，再让人多买回去一些，新婚夜留给我垫肚子。可等靠近了，没有发现那道熟悉的身影，贺锦言唇角的笑意立即敛了下去，心里突然升起一股强烈的不安，好像失去什么非常重要的东西。他视线四处在周围人群中寻找，大声呼喊：安安，你在哪里？却石沉大海，没有任何回应。周围人来来往往，脸上都挂着笑容，见他大喊，都投过来好奇的眼神。贺锦言心急如焚，护卫呢？姑娘去哪里了？早在刚刚他大声寻找我的时候，周围的东宫护卫就已经知道事情坏了，此时已经全都聚拢了过来。被他带着怒气的眼神盯着，为首的护卫有些胆战心惊，刚刚人太多了，属下一错神就没发现姑娘身影了，属下还以为姑娘去找您了，属下该死。贺锦言怒容满面，狠狠踹了他一脚，怒声下令给姑找，哪怕把整个京城翻过来，也必须把安安给姑找回来。他脸色发白，腿竟然有些发软。2个时辰就这么过去了，此时天色已经很晚了，街道上小贩都已经收摊，行人已经寥寥无几。殿下，这样下去不是办法，还是回东宫再找一些人来说吧。护卫统领小心翼翼劝着。贺锦言此时脸色阴沉的吓人，浑身散发着骇人的气息。此时他再也冷静不了了。团姑的命令，封锁城门，只许进不许出，让5城兵马司全城搜索太子妃的踪迹。殿下，姑娘今日去赏灯前，吩咐奴婢等您回来后，再把这封信给你，冬至将信递过去。他眼眶红红的，已经知道了我失踪了。贺锦言一把撕开信纸，然后脸色陡然一变，不可信的一遍遍看着信上的内容。贺锦言，当你看到这封信时，如无意外，我已经离开了东宫，多谢你这3年的陪伴，往后回忆起来时，相信我也会莞尔一笑，记忆也是美好的，只是我们的思想有很大的不合。我说过，我想要的是一生一世一双人的感情，我的夫君无论是心还是身，只能有我一个女子。可你显然没有把这话放在心上，或许你还以为这只是我一个不切实际的幻想，你想着我早晚会清楚事实，会妥协，可我明确告诉你，我永远不会妥协。如今每每看到你，我脑海中都是你和其他女子亲密的样子，你的呼吸，你的靠近都让我恶心。如此，我们便分开吧，各自安好。你若真的还顾念这3年的情分，就不要再派人来找我了。
贺锦言双眸赤红，整个人就如同一只困兽，随时处于发狂的边缘。忽然意识到他是真的有可能失去我，心口阵阵剧痛，急火攻心，一口血喷了出来。殿下，您怎么样？快请太医。不必，过无事。贺锦言抹去嘴角的血渍，双眼充血。如果是有人仔细盯着他看，就会发现他的眼中竟闪着隐隐泪光。给姑全程搜捕，加大搜捕力度，不惜任何代价，必须把太子妃给姑找回来。安琪，你不能这么残忍的对姑，3年的感情，你怎么能说放弃就放弃，甚至都没有判姑的罪，就这么默默筹谋离开了姑？此时已经是4更天了，东宫各处都挂着红绸红灯笼，大红色的喜字贴在窗纸上，一片喜气洋洋。今日是太子大婚的日子，可如今太子妃却不见了。太子妃不见的消息不胫而走，迅速在京城传开，城门被封锁，所有人都不被允许出城。5城兵马司直接在挨家挨户搜查，闹得人心惶惶。快，那边还没有搜过，你们去那边，我躲在稻草堆里，透过缝隙看着这些人来来往去，不断在各家穿梭，紧张的心跟着提起来，同时又很无奈地叹息一声。果然，贺锦言不可能这么轻而易举放我走的，这个男人太过霸道，完全不听别人的意愿，总是我行我素，所以怕是若不找到我，定然不会善罢甘休。但是宫里的皇帝和皇后绝对不会允许贺锦言这么胡来的，这样封锁京城顶多维持3天，过后还是得让人出入。我还要熬过这3天，从这京城内离开，就是海阔凭鱼跃了，回过上自己原本向往的无拘闲散的退休生活了。皇后身穿金色凤纹宫服，闲闲地坐在上首，拿起手边的茶，慢条斯理地吹了吹，自己走了。她呵一声嗤笑，这个安琪前3年内本宫好说歹说就是死皮赖脸扒着你不放，如今都同意她做太子妃了，今日更是大婚日子了，她倒是走了，这是纯给我皇室难堪。她这是报复谁呢？以为这样能给我皇家带来什么麻烦不成？走了最好。然而这太子妃的位置，本宫有其他人选，你莫要在意，今日婚礼完全可以继续。一晚上不眠不休，距离如今已经找了4个多时辰了。贺锦言此时眼中充血，脸色憔悴，可神情却越发冰冷骇人。不可能，而臣的太子妃只能是安安。他放在桌上的手猛地收紧，脑海中全是信纸上那句他恶心的话，心一阵阵的绞痛。他后悔了，他不该向母后妥协的，就不该碰那个宫女，也不该一而再再而三退让，允许侧妃入府，直到如今让别人女人有了他的孩子。若是他当时能够明白安安不是在说笑，他是那么强硬的要求一生一世一双人，事情就不会变成如今这不可挽回的局面，安安也不会离开他身边。言儿，你怎么就这么执迷不悟呢？皇后很是不悦，态度也强硬起来。你说你不顾百官阻挠，甚至惹怒你父皇，就为了这么一个野丫头，如今得到什么？这个野丫头如此不懂事，拍拍屁股走了，留给你一堆烂摊子。答应你的承诺，本宫做到了。是那野丫头自己不珍惜，机会溜走就没了。明日本宫会让你父皇给你和你表妹赐婚，今后不许再提那个野丫头。母后，你不必再说了。贺锦言冷声打断，态度比皇后更加强势。太子妃永远只能是安琪，谁也不能取代她。还有那个叫做翠微宫女肚子里的孩子儿臣也不会要，会赐下堕胎药，过后会把这宫女还给母后。说完这些话，也不管皇后难看的脸色，起身行礼而臣告退。皇后看着他远去的背影，气得大口喘气，捂住胸口，都是那个狐狸精，把本宫的儿子迷惑的是非不分，竟然这么和本宫说话。老嬷嬷急忙为他顺气，安慰着娘娘，如今那个安琪已经走了，您何必再为了一个外人和殿下闹不愉快，伤母子情分啊？殿下年轻气盛，总是容易沉迷于情情爱爱，可时间长了，感情也就淡了，殿下早晚会忘了那个安琪的。闻言，皇后这才感觉心中的火怒火消失了些，她眸光闪烁，冷冷一笑，嬷嬷，你说的不错，只要这个安琪永远的消失了，言儿迟早会忘了这个人。老嬷嬷心头一跳，试探性的开口，娘娘的意思是给5城兵马司指挥使传话，继续听太子命令寻找安琪，只是本宫只想看到她的尸体。满城贴满了我的画像，我安全的躲过了3日，可是让我始料未及的是，搜捕我的官兵不但没有收手，反而人数越来越多了，搜捕力度也更加大了。你们说这么一个女子能躲到了哪里去啊？这整个京城都要被咱们翻得底朝天了，愣是找不到人。此时恰巧2个官兵搜到稻草堆附近，一人抱怨，谁知道呢？也不知这位太子妃脑袋怎么想的，熬了3年，如今总算是能坐到太子妃位置上了，竟然自己跑了。那人摇摇头，一脸唏嘘，咱们接到的命令可是直接杀了这位太子妃，这皇家水可深着呢。2个官兵想着这里无人，你一言我一语的讨论起这件事来，让躲在稻草堆里的我心里一惊。我死捂住嘴，眼瞳微微睁大，要杀了我？仔细一想就知道是怎么回事了。贺锦言还不至于恼羞成怒要杀了我，毕竟2人3年的情分还是有些的，只能是皇后要除了我这个迷惑贺锦言的狐狸。如此我更是不能回去，我已经躲在这里3天了，当时藏在怀里的一小包干粮以及水已经见底了，我也不敢吃太快，唯恐弄出声音让四周官兵发现，吃得很慢很慢，这种吃法也让我根本没有饱腹感，如今饥肠辘辘，精神紧绷，很是疲倦，心中不断期盼着这些搜查我的官兵能够快一点离开，希望宫里那位能早些放弃寻找我。夜色渐深，月白如雪，铅灰色的天空上挂着黑压压的乌云，整个世界万籁俱寂，鹅毛雪花簌簌落下，很快周围就被铺上了层白色绒毯，稻草堆上也被厚厚的雪层覆盖，寒意丝丝缕缕透过衣服寒入骨髓。我冻得脸色苍白，嘴唇哆嗦，身体都已经僵硬了，我却不敢动，怕引起身上雪层抖落，被人察觉到。良久，我没听到附近有什么动静，这才试探性动了动身子，而后小心翼翼透过缝隙往外瞧。只是如今天色昏暗，倒是也发现不了什么。咬了咬牙，我知道不能再这么坐以待毙下去了，否则还没有出去，我自己就得先被冻死，或者是饿死在这里。这可不是我逃跑的目的。若是我真的悲痛欲绝，只求一死，那还不如直接自缢在东宫，像电视剧里那些虐文女主一样死在男主面前，说不定还能看到贺锦言惊慌失措的模样。可惜我才不会这么傻，已经赌输了一次，竟还想着用自己性命，就为了让贺锦言后悔一瞬。那我一定是恋爱脑癌晚期了。我现在算是个轻度患者，还是能再抢救一下的。心中这么想着，我苦中作乐，竟然把自己逗笑了。他此时摇摇晃晃在黑夜中不断往城门方向靠拢，想看看有没有官员的马车能离开京城。我想办法看能不能趁机混出去。
快，继续搜，汪汪，汪汪！耳畔突然传来混乱嘈杂的脚步声以及狗吠声。听到那越来越近的犬吠声，我脸上陡然一变，眼里露出惊慌之色。糟了！我急忙跌跌撞撞四处乱窜。这里是百姓住宅区，所以胡同房屋很多，能成为很好的躲避之处。快！犬一直往这边叫，那人肯定就在附近，今夜必须把人找到了。官差手中牵着一条高大威猛的黑色狗，身后跟着10多个官差。此时黑狗鼻子不断在地上嗅闻，某一刻似乎发现了什么，朝着胡同方向狠狠叫了2声，身子也用力带着官差往那个方向而去。快，全都跟上！我浑身冰冷，身体早已经冻得僵硬，每迈动一步都有1000斤之重，可是我不敢停留，依然不断走着。耳畔还是能时听到犬吠声，心中苦笑。狗可以通过气味可以寻人或者寻东西，这还是我告诉贺锦言的。3年中，官府也陆陆续续通过我给的办法培养出了一批追踪犬，帮忙破获了很多案子。没想到今日却是用到了我的身上，还可能让我翻了船。快，那有个人影，是不是太子妃？一个官兵眼尖，指着我的背影惊呼。不用人回答，那只黑犬已经疯狂朝着我方向吠叫，若不是被人用链子牢牢牵着，早已经扑了上去。快，我带人去追，你们立即放信号通知太子殿下过来。很快，在漆黑的夜幕中绽开了一朵蓝色的雾花，很是突兀漂亮。我听到声音往天上一瞧，死死咬住唇瓣。这烽火弹还是我改良的配方，虽然远远比不上现代的烟花，但是让整个皇城看到还是可以的。我真的不知道说什么了，自己3年来为中晋做出的这些贡献，如今竟然全都反噬到了我自己身上，把自己逼入了绝境。嘴里已经被血腥味充斥，只有疼痛能让我保持清醒，脚下的动作不敢停。此时光线已经暗得什么都看不清了，我也不知道自己在往哪个方向跑，只是这么漫无目的的跑，心里只有一个念头，绝对不能被贺锦言找到，我绝对不要回东宫去。砰！一声闷响响起，额头上立即传来剧痛，我看不清路，这么直撞到了什么上面？顿时眼前一黑，耳畔嗡嗡嗡作响，有温热的液体顺着额角流下，又很快被寒风吹得冰凉。我的意识渐渐模糊，主子是个女子。下马车来查看的千山看着趴倒在他们马车前面的我，惊讶朝内喊了一句：“雪天路滑不好走，他们的马车出了故障，于是便停在这里修缮马车。”也是天太黑了，他们这群护卫竟然让这女子靠近了过来，还直撞上了他们的马车。这若是惊扰了主子，真是难辞其咎。借着昏暗的月色，一只手掀开了车帘，这只手骨节分明，白皙如玉，此时在月色下好似散发着荧光泽。随即就见一名蓝衣男子轻身下了马车。月色下，男子长身玉立，芝兰玉树，眉宇间是掩不住的温柔清隽，浑身更是透着与生俱来的金贵清绝。我迷迷糊糊掀开眼皮，就看到这么一道挺拔的身影，哪怕已经意识不清了，心中还是想着绝对不能被抓回去。我伸出手抓住了男子的衣袍，声音虚弱无力：“求求你救救我，带我走！”千山一惊，这女子竟然敢胆大包天拽他们主子的衣服，简直是玷污了他们主子。他上前就要把人给甩一边去，哪曾想他心中高不可攀的主子竟然纡尊降贵蹲下了身。经过这下更看清楚了我的面容，一双琥珀色的眼瞳闪过欣喜，竟然真的是他。快，人就在这里！这时急促的脚步声还有狗吠声迅速的逼近，听声音判断起码不少于100人。带我走，求你！我死死抓住他的袍摆，语气恳求虚弱，额头上的血早已经被冻得凝固在了脸上，在月光下显得有些骇人。千山只感觉那只手格外刺眼，完全是玷污了他们主子。那些人是来抓这个女子的，这女子也不知什么身份，我们把这女子直接送过去吧，省得平白惹一身麻烦。不。清末弯下腰，在他震惊的眼神中将我抱到了怀里，随即从怀里掏出药包，全撒到了我身上，抱着人一跃远去，估去出口等着，你们将马车修缮好就嫁过来，不要提这个女子的事情。贺锦言带着东宫禁军和刚刚的官差会合赶到了这里，他一眼就看到了角落处一行人以及那辆马车。你们是什么人？有没有看到一名女子？他沉着声音直接开口问，眼神锐利，落到为首的千山身上。我们是北离国使团的人，今夜要离开贵国，只是天黑马车出了故障，这才在此停留。千山不卑不亢。闻言，贺锦言眼睛眯了眯，将手中的火把靠近了一些，这下清楚看到了对面一行人的相貌穿着。在看到他们那双很有特色的琥珀色的眼瞳，以及身上那明显区别于中晋人的服饰后，这才确认了他们身份，的确是北离国的人。北离是距离中晋最近的一个强国，1月前万寿节派遣使臣前来贺寿，也是来维持2国100年来的友好关系。一直到几日前递了折子，说要离开中晋返回北离，贺锦言自然知道这件事。他视线落到那马车内，眸色幽深，不知这马车内是否还有其他人。目光在场的北离一行人脸上一一扫过，顿了一下，谢公子怎么不在这里？那位谢公子出尘的容貌，只要是见过的人就不会忘记，何况他还是这次使臣的带队之人。贺锦言自然记得很清楚，谢公子已经提前骑马出发去城门等着了，我们需要拿东西是以落后一步。太子妃对孤十分重要，孤不能放过任何一丝可能找到他的机会。是以还请千山护卫行个方便，让孤检查一下马车内。这话虽然说的客气，但是态度却十分强硬，带着不容反抗的命令。千山素来只服他们主子一人，对面前这位身份同样尊贵的他国太子没任何要卑微下气的打算。但是转念一想，这次的确是他们有亏，谁叫他们主子真的把人家太子妃给带走了呢？于是态度也放软了几分。自然，那就请太子殿下去查看吧，只是里面都是谢公子随身珍爱之物，还请不要乱碰。于是贺锦言亲自上前，他身旁的禁军立即紧紧跟上，眼神防备警惕地看着千山一行人。虽说2国关系友好，但是2国之间哪里有什么真的友谊，都是利益牵绊罢了，保不准这些人会突然发难。若是伤到了太子殿下，那可真是大祸临头了。贺锦言掀开马车，火把立即照亮了整个车内。这马车外面看不大，但是里面却是十分宽敞。麻雀虽小，五脏俱全。放眼望去，里面布置得十分精致清雅，榻上铺着厚厚昂贵的白虎皮绒毯，小桌上摆放着精致的茶具，车内还熏着清香，十分好闻。尽管如此，但是还是能将其一眼全部收入眼底，根本没有能藏人的地方。殿下，看完了吧？我们真的没有见过什么女子。千山耸耸肩，一脸无奈。
贺锦言只好不甘心地放下了帘子，抿紧了薄唇，心情十分烦躁。他偏头看了眼官差牵着的黑犬，从到了这里他就很是安静，似乎完全失去了我的方向。太子殿下，马车我们已经修缮好了，就先走了，也祝愿您能称心如意，找回太子妃。贺锦言总感觉有哪里不对，潜意识里他就是觉得我失踪一定和这些人有关，但是马车内的确没有藏人的地方，他也没有理由再把人留下了。好，愿使臣一路平安，也期待我们两国下一次的交流。我迷迷糊糊中就感觉到有一双温凉的手在给我擦拭额头，但是几日来的疲惫饥饿，身体早已经超负荷。尽管我很想睁开眼睛，但是浑身沉重，如何也挣脱不开，最后又再一次陷入了黑暗中。经过拿着帕子将怀中女子额头上的伤以及手都轻轻擦拭干净，露出了女子那张姣好的面容，随即又从袖子里拔出一个白色瓷瓶，瓶塞打开，将药粉都撒在女子的伤口处，又给她仔细包扎好。你是说来找人的是中进太子，找的是他逃婚的太子妃？他的声音很是清冽悦耳，如山间流水潺潺，又好似珠玉落盘。马车缓缓行驶，车内很是平稳。千山刚刚亲眼目睹了他们主子如何细心体贴地照顾这位中进太子妃，心已经震撼得麻木了。是，这女子怕就是中进太子妃我了。他心里很是好奇，主子为何对这女子这么特殊，心痒得跟猫抓一样。主子，您为何要帮这女子啊？如今你是要把她带到哪里去呀？总不会是带去他们北离吧？孤与他相识，他曾经救过孤，只说了这么一句话，却没有再过多的解释。经墨将被子给小姑娘掖了掖，眸色温柔缱绻，没想到中进的太子妃竟然是你。若是早知道，他就能早一些见到我了。很想问一问，当年我为何不告而别？主子，这中进太子妃何时救的您啊？属下怎么不知道啊？千山心跟猫爪一样，忍不住问出声。经墨淡淡瞥了他一眼，好了，不该问的就不要问。他既然是逃婚出来，很明显就是发生了什么事，他不想再嫁给那中进太子了。他如今昏迷不醒，就先在马车内养着吧，等他醒了再说他的去处。我醒来后，眼神有些呆呆地看着前方，一时不知自己身处何地。我额头上的伤口已经用白色纱布缠住了，因为失血过多，此时我脸色发白，在乌黑的秀发衬托下，脸越发娇小，脆弱的惹人怜爱。醒了，经墨推门进来，上下端详我一阵，见我除了气色有些不好外，整体看起来还好。只是这人怎么看起来一副不聪明、呆愣愣的模样，莫不是脑袋给撞傻了？他正这么想着，就见床上的小姑娘转过了头看向他，疑惑问：“是谁？这里又是哪里？”我眼神警惕，盯着这个突然进来、容貌出色的男人，也不知道为什么看到长得好看的男子，心里就是一顿的抵触。下意识觉得这样好看的男子很会骗人。经过唇角的笑容凝了一瞬，温润的眸中闪过抹暗淡，小姑娘竟然不记得自己了。你真是好没良心啊，这么快就把我给忘了。他走到床前，伸出手，重重掐了掐小姑娘白嫩的脸颊，语气里带着些咬牙切齿的味道，还带了丝丝的幽怨，好似在看一个负心汉。我又是谁？我眨眨眼睛，一脸无辜懵懂的模样，同时伸出手一把拍开他的手，眼神眯了眯。你莫不就是我的未婚夫？我只记得自己是从现代穿越来的，但是穿到这个时代发生了的一切事情都很模糊，想不起来了。但我还记得我是为了一个男子放弃了回到现代的机会，而隐隐约约中我只记得和那个男子发生很不愉快的事情，心口闷闷的，想起来心就一阵阵的抽痛。正心里有丝丝委屈的经墨一惊，顾不得其他了，眸中都是担忧。安琪，你不记得自己是谁了？很快经过大夫的诊治，又多番询问我一些问题，有了结果。主子，这位姑娘似乎因为脑部受到了重击，导致了记忆缺失，也可能是这位姑娘潜意识里想忘记一些不好的事情，大脑直接把这些记忆给隐藏了起来。随行的大夫恭敬回话。听到后面的话，经墨想到了见到我时我被人追的场面，眸色暗了暗。不用想都知道我过得不好，我想要忘记的不用想都知道是什么，所以我是失忆了，还是被你给气失忆的？我只是失去了部分记忆，但是我并不傻。结合着老者的话，以及我一想到男子心口就憋痛，立即得出了这个结论，定然是我和面前这个未婚夫发生了什么不愉快的事情。随即我可能冲动跑了出去，不知怎么受了伤，成了如今的局面。当时再看向经墨的眼神就不对了，白皙手指指着他，一双好看的杏眸中都是愤慨控诉，脸颊也是气鼓鼓的，好似气到的某种小动物。当时让经墨一双好看的桃花眼中荡开丝丝笑意，他眼底闪过抹暗芒，脸不红心不跳的扯谎。对，我是你的未婚夫经墨，是我不对，不该和你发生争执，这才让你负气跑了出去。天黑你撞到了柱子上，从而让你受了这么重的伤，如今还失忆了。他坐到床边，柔声哄着：“安安，你不要生气了，今后我什么事情都听你的，再也不和你吵架了。”那我们是为什么吵架？我狐疑地问，心中倒是没怀疑经墨的身份，因为经墨给我的感觉很熟悉，两人定然是认识的。我心里面对经墨时也很放松舒服，也没有什么抵触厌恶情绪，这就起码能说明两人并非是什么敌对关系。经墨不会伤害我，都是我不好。你我在一起有3年了，但你只是一个农女，我父皇母后一直不太同意你嫁给我。如今好不容易说服了他们，你想快一些成婚，但我想着婚礼不能这么草率，要准备的隆重盛大些，就想过几个月再成婚。你我两人就拌了几句嘴。经墨一双眸中都是歉意，看向我的眼神缱绻温柔，完全是一副深爱的模样，让屋内的其他人看得目瞪口呆。千山如遭雷击，他心目中那个如同谪仙、高不可攀的主子，真的是面前这个哄骗小姑娘的男人吗？他现在看经墨，完全是那骗人感情的纨绔公子。虽然他对这个中进太子妃没什么好感，但是看着我被他们主子哄得一愣一愣的，还是心里有丝丝愧疚。闻言，我彻底打消了心中最后一丝怀疑，我是记得我喜欢的男人是一国太子，然后他们的感情一直被那恶毒皇后婆婆不同意，还一直用各种办法来折磨我，但是具体怎么折磨他的我记不清了，只是想起来心口泛酸，感觉全身都疼，顿时我眼眶就红了，一股委屈情绪蔓延心底，原本澄澈的杏眸浸满了水雾。我咬唇控诉：经墨，你这个妈宝男，我不要嫁给你了，也不知道自己当初到底看上了这男人什么，竟然愿意为了他忍受那个恶毒婆婆百般折磨，真是恋爱脑发作了。经过脸上温润的笑容一僵，他虽然不知道妈宝男这个词的意思，但结合小姑娘现在的神情，他也知道这绝对不是好话。他原本想着如今小姑娘失忆了，他可以趁虚而入，也有了机会，但现在小姑娘却是这么大的怨气。
看着我那明明很委屈却还压着不哭的神情，他的心就是也跟着疼。你们都出去吧，将要熬好了送过来。等所有人都走后，金默坐到床边，将小姑娘搂入了怀中，柔声的安慰。千错万错都是我的错，安安，这次你受伤更加让我知道了你在我心里有多重要。我向你保证，今后所有的错误断不会再犯，我什么都听你的，好不好？鼻腔间缭绕在男人身上，淡淡的雪松香，好似冬日融化的积雪，清冽好闻。被男人用这么温柔的语气哄着，心里的委屈再也压抑不住了。你骗人！男人的话若是能信，母猪都能上树。我拽着他的袖子，明显的不相信，泪水如同一颗颗珍珠一样，顺着我姣好的脸颊帘往下落。金默，他叹息一声，实在是不知道小姑娘哪里来的这么多新鲜词汇。有一滴恰巧落到了金默的手背上，他好似被着泪灼伤了一样，很是滚烫，只感觉好似是砸在他的心口上，让他的心也跟着抽痛，将怀里的女子搂得更紧了些，手拍着我的后背顺起，语气很轻：安安，我们都在一起3年了，你难道还不相信你自己的眼光吗？我若真的那么差，你又怎么会看上我？他好声好气的哄着，不要生气了，好不好？你才刚刚醒过来，哭多了伤身，我还没嫁给你呢，你母后就处处针对我，拿针扎我，让我冬天跪在瓷砖上抄佛经。我若是真嫁给你了，能不能好好活着都不知道。我当然不记得我到底是被如何针对了，但是潜意识里就说出了这些话。我眼眶红红的，都有些哭红肿了，衬得这张苍白的脸有种破碎柔弱的美感，惹人怜惜。是母后听信了别人的谗言，这才对你有了不好的印象。当初我们出发来中晋时，母后不是已经给你道歉了吗？都忘记了。经过抬手轻柔地为我拭去眼泪，耐心地哄着，心里却已经升起无边的怒意，漂亮的桃花眼中带上寒意。贺锦言怎么敢啊？他得到了自己日日渴望拥有的太阳，却如此的不珍惜，让小姑娘受尽各种委屈。此时距离那天已经过去了3日，他早已经让人把我这3年来的经历都调查清楚了，自然连那中晋皇后暗中搓磨小姑娘的事都查到了，也明白了怀里小姑娘为何逃婚。那贺锦言竟然已经允诺了小姑娘一生一世一双人的要求，就实在是不该再向皇后妥协，宠幸了宫女，甚至接二连三的妥协，还要内侧妃，到最后那宫女竟还有了身孕。以他对小姑娘的了解，如何能忍得住这样的屈辱？我哭着哭着，竟然直接靠在男人怀里睡着了。经过低头看着怀里小姑娘，我蒲扇般的睫毛上还挂着泪珠，原本苍白的脸色也哭得红扑扑的，身子还不适应的抽打，睡得很不安稳。他心尖越发柔软，将怀里女子放到床上，又仔细为我掖了掖被子，拉下了床幔，也退出了房间。门外千山一直在门口守着，见他出来了，欲言又止，一脸的无法言说的表情，跟上。此时他们是在一处城池落脚，这里是一户农家院子。经过回了自己的房间，让千山嬷嬷提笔写了一封信，让人将这封信快马加鞭送回北离去，一定要亲自交到母后手中。将墨水已经干透的信放到信封中折好，又拿特殊的火漆封完，仔细叮嘱了一句。刚刚替他磨墨时，千山不经意间也看到了些信上的内容，此时已经心情麻木，如同丢了魂儿一样。合着他们殿下当初说隐藏身份出使中晋，偷学中晋这几年出来的一些技术，直接把人家的太子妃给偷了过来，还要直接把这个太子妃变成他们北离的太子妃。这么一想也行，直接把源头给抢了过来，还怕他们北离今后的发展还超不过那中晋。千山在心里这么安慰自己，拿着信脚步有些飘地走出了房门。这几日受的震撼太大，他们家主子在他心中那高大伟岸的形象碎了一地，他需要重新塑造一下。不要啊，殿下，妾身肚子里怀着的也是您的孩子啊，您不能针对妾身。翠微哭着哀求，惊惧地看着男人手中的药，死死护着自己小腹，不断后退摇头。贺锦言看向他的眼神没有丝毫的心软动容，眼底是一片的寒冷。安安之所以想要离开他，很大部分原因都是因为这个宫女，这个宫女也是导火索之一。来人，给姑把她按住，不要，殿下您不能这么狠心，妾身肚子里可是您的第一个孩子。翠微被2个嬷嬷死死按住，挣扎不开，只能不断哭着哀求。她怎么也不明白事情怎么就变成了如今这副模样，她不是应该等着生下殿下的第一个孩子，母凭子贵往上爬吗？彻底摆脱奴婢的身份，姑只会认安安给姑生的孩子，你肚子里的不过就是一块不该出现的肉，既然错了就要除掉。贺锦言冷漠无情地说完这话，一手掐住翠微的下巴，在她绝望哀求的眼神中，毫不迟疑地将那满满一碗落胎药灌了进去。可嗨嗨，翠微一被松开，就急忙拿手抠自己的嗓子眼，想把药给吐出来，可是这自然不可能。很快她就感觉小腹一阵阵坠痛痛，不一会儿就感觉有热流流了下去，裙子瞬间被染红成了一片。贺锦言却没有再给她一个眼神，冷冷吩咐把她送回母后宫里去，姑不想再见到她。从我逃跑那天起，她就一直都未睡过，此时眼中布满了红血丝，脸下乌青一片，很是憔悴。回到了书房，问还没有太子妃的消息吗？他嗓音暗哑，说话时眼睛一直未从桌上的荷包上移开，那荷包乱糟糟的，一看绣的人女工就不好。这是我特意为她学的女工，但我和其他女子不同，就是不擅长这些东西，只粗粗学了半个月，绣了这么一只鸳鸯荷包，就不肯再学了。说是鸳鸯，但其实看起来是4不像，连2只鸭子都不像。这荷包贺锦言之前觉得有损他一国储君的颜面，便一直放起来，并未佩戴。可如今我不在他身边，我留下来的这些为数不多的东西，成了他能以为思念的唯一之物。尤其是荷包，他这几日要日日佩戴在心口处，这样好似还能感受到我的牵绊。回禀太子殿下，属下们这几日早已经把整个京城都搜查了一遍，挨家挨户盘问搜查，并未发现太子妃的踪影。禁军跪下回答。看着原本风神俊朗的太子殿下如今这副失魂落魄的模样，他心中也很是不好受，心中不禁有些埋怨我如此不识好歹，从一个农女一跃之头成了太子妃，竟不好好珍惜，和殿下闹了点矛盾，还玩离宫出走这一套。他莫不是把殿下当做那普通男子了，以为玩这种欲擒故纵的把戏殿下会更加在意他。等着吧，殿下也就难过这几天，过后自然会把他给忘记了。这太子妃的位置怎么可能给他一直留着？他还想回来继续做这太子妃之位，简直是说梦。禁军心中就这么嘲梦想着。殿下，属下有一事不知该不该说，可能和太子妃的行踪有关。旁边的一名暗卫脸上露出了迟疑之色。闻言，贺锦言猛地抬头，充血的眸子死死盯着他，说：这些天城门封锁，不允许人进出，唯一出去的几辆马车都排查过，并无年轻女子的身影。
但曾有人见过那位北离的谢公子怀中抱着一个女子，深夜纵马出了城门。属下听描述，觉得那身影和太子妃很似相似。他和那禁军的想法完全不同，他是殿下的影子，日日伴在殿下暗处，也是亲眼见证殿下和太子妃3年中的点点滴滴，知道殿下到底有多在意太子妃。若是太子妃真的永远不回来了，他都无法想象殿下会变成什么样。贺锦言几乎是一瞬间就想到了那天晚上空着的马车，他的声音几乎从牙缝里挤出来，咬牙切齿，果然是他们将安安给掳走了，心里深深后悔自责。若是当时他再谨慎仔细一些，就不会把安安置于险地了。如今3日过去，怕是北离的使臣队伍都已经走完一半的行程了，安安一个人在那陌生地方，不知道该有多害怕。想到我可能在害怕受苦，贺锦言心就如同被放在火上炙烤，他再也等不下去了，猛地起身撂下一句话往外走去。整顿50精兵，准备随孤南下去北离，将太子妃给解救回来。皇后看着身下全是血直接被抬回来的翠微，气得将桌上的杯子狠狠摔到地上，胸脯剧烈的起伏。他竟然真的将翠微肚子里的孩子给打掉了，他怎么如此狠心？那可是他的第一个孩子呀！他当然不是为了一个丫鬟肚子里的孩子难过，而是愤怒自己的儿子为了那个狐狸精竟然敢违背他的意思。这个儿子自小就最是乖巧听话，对他这个母后也最是孝顺，从来都不会忤逆他的意思。可自从那个狐狸精出现后，这已经不是第一次这个儿子违背他的意思了。嬷嬷也有些心惊，急忙摆手让人将翠微赶紧抬下去，这血淋淋的看着就让人不舒服。娘娘，老奴看太子殿下对太子妃好像用情至深呢，这几天还没放弃寻找，不像会轻易放弃的模样，这样下去会不会出什么事儿啊？他有些忧心忡忡地问。皇后一听，脸色更是难看。这几天太子甚至连朝都不上了，整天带着人在京城里四处寻找那个狐狸精的身影，大有一副找不到人他便无心国事的模样。皇上都已经训斥了很多次了，百官也都不满上谏。若是再这么下去，他会动摇太子之位，毕竟这还有一堆皇子虎视眈眈盯着呢。不行，本宫绝对不能放任太子如此走歪路。皇后下定了决心，吩咐去，就说本宫有些想家了，让本宫的侄女进宫陪本宫几天，再派人去太医院。后面的话他压低了声音。嬷嬷听完大惊，娘娘，您这么做的话，殿下定然会发怒的，恐会伤了母子情分啊。本宫管不了这么多了，必须让言儿放弃那个狐狸精，将心思收回来。这边快马加鞭将金墨的信送达了北离皇城，成功送到了林皇后的手中。恰巧北离皇帝也在凤藻宫中陪同林皇后一起用膳，帝后2人自是一起看了这封儿子送回来的信，以为信这么急是什么很重要的事，都不敢耽误的一目视好。但在看完这信上写的是什么内容后，2人都有些震惊了。这孩子去中晋一趟，竟把人太子妃给夺了过来，还要恬不知耻变成他的太子妃。林皇后震惊出声，心中的想法脱口而出。皇帝低睨了他一眼，哪里有你这样说孩子的？他话是这么说，但心中的惊讶丝毫不比林皇后少。要知道他这个儿子素来生性寡淡，好似就缺少了7情6欲一样。其他的皇子在他这个年纪都早已成婚，膝下有了子嗣，而这个嫡子却百般推却婚事，甚至放言若是再逼他就要直接出家，气得他是丝毫没有办法。谁叫他虽然有其他儿子，可只有这么一个嫡子，自然是当眼珠子疼的。司空，你详细将太子和这位我姑娘的事跟本宫说一遍。是。事情一点都不复杂，说了1刻钟就将事情都说完了。最后司空抱拳，陛下、娘娘，太子殿下特意交代说，如今安琪姑娘失了记忆，他不想安琪姑娘讲到以前那些不好的事情，于是想请2位一起帮忙演出戏，并将信里需要特意注意的事情提前布置好，不要有任何纰漏。经过直接将我这3年来的在中晋发生的重要事情全都列了出来，其中重要的人物角色都写在了信中，请求林皇后和皇帝帮忙演戏。林皇后看着自己手里恶毒婆婆角色，什么拿银针扎小姑娘，故意弄洒热茶烫小姑娘的手，还有什么冬天让人跪时节2个时辰，她唇角抽了抽，心中却有些同情还未见面的安琪，忍不住抱怨几句。这个中晋的皇后也是够狠的，就算再是不满自己儿子娶一个农女做太子妃，有什么事跟自己儿子说，针对一个小姑娘做什么，下手还如此的狠毒。朕倒是赞成中晋皇帝的做法，堂堂一国太子娶一个农女身份实在是太低了。储君的正妻人选不是家事，是国事，关乎着前朝多少势力往来，如何是能只凭少年郎的心意而定？呵呵。林皇后不咸不淡的轻笑2声，拿起旁边的茶抿了一口，提醒道：现在这农女马上就要成你的儿媳妇了，你还能阻拦不成？皇帝威严肃穆的脸色一僵，他有些恼羞成怒的瞪了林皇后一眼，那还有这么多工人呢，也不知道给他留些面子，说什么大实话。他的确不敢强迫金墨做什么，这一逼若是真把这个儿子逼去出家做了和尚，他哪儿再去找一个这么出色的嫡子继承他的位置？哼，看在这个农女还算聪慧，做出那么多稀奇古怪东西份上，朕就勉为其难同意她做末的太子妃吧。而后北离这边就开始全面准备了起来，开始为我的到来做好充足的准备。我再一次醒来时，情绪已经平稳了很多，我心中隐隐有些自得，呜呜的审美果然再现，这样一个古风美男，如今是我男朋友。好了，金墨早已经发现我一直盯着自己出神了，唇畔勾了勾，他伸手将我鬓边的碎发掠到了耳后，怎么一直看着我发呆？他垂下头，琥珀色的眼瞳直勾勾盯着我的眼睛，眼带细血，还是这么的颜控。对，这个词还是当年我教他的。我被看得脸颊一热，男人温热的气息扑到他耳朵上，让我耳朵很是酥痒。我含羞瞪了他一眼，你是我未婚夫，我就是看你怎么了。说着还不解气，伸手一勾，金墨没预料到我的动作，真的被顺势带着身子往前趔趄一下。他仰着头，双手撑在我身子2侧，2人四目相对，彼此气息交织。还不待他说什么，就感觉唇上一热，柔软的触感贴了过来，眼前则是小姑娘放大的脸颊，清晰的绒毛都能看见了。反应过来发生了什么，金墨瞳仁微微瞪大，耳尖瞬间红了，身子僵硬，再也没有了刚刚的得心应手。他竟然被小姑娘给强吻了。我双手揽着男人的脖子，记忆中他们已经接吻了很多次了，因此作为一个现代女性，我也没什么羞耻。喜欢面前男子，很是大胆主动敲开了男人的唇，与他唇齿交融。
可渐渐的我就发现有些不对劲了，面前的男人实在是太过的僵硬青涩了，像是根本不知道该做什么反应。而我脑海中的记忆里，男人的亲吻明明不是这样的，是灼热疯狂的。我心头猛地一跳，原本微微泛红的脸颊瞬间白了下去，一下子推开了面前男人。经墨又是措手不及，被推的一个趔趄径直跌倒在了地板上，他表情错愕，夹带着丝丝委屈不解。可他还有些浸染着雾气的眸子，在看到我此时神情时，瞬间恢复了清明。怎么了？声音透着抹慌乱，急忙从地上站起身，可刚刚往前一步，我冷冷呵斥：“你不许靠过来！”经墨当时动作一僵，他抬眸，一双好看的桃花眼中带着丝落寞伤心，原本醉人的光芒也暗淡了下去，就那么直直看着我，也不说话。我心立即又软了一分，但很快又清醒过来，只是不去和他视线对视上，深吸口气质问：“你到底是谁？你不是我的未婚夫。”经墨心里一个